过去一段时间，大家对于我们这一波的疫情的死亡个案，当然也都非常关切。所以今天利用一点时间跟大家报告分析一下，我们在这一波的本土死亡个案，以及我们从6月19号以后就紧急的进口，而且已经铺货到各个医院的所谓的单株抗体的一个治疗。那这些治疗个案在过去2个多礼拜的一些状况，跟大家做一些报告。下一张。好，那这是从5月11号到昨天哈7月4号这当中，我们本土的确诊个案总共有13600多例的个案，里面男女大概是一半一半的分布哈。那年龄层是各个年龄层都有，不过最主要还是集中在50-60岁这个年龄层是占比是最高的哈。其实大概就是30-40岁这个年龄层，平均年龄大概是49岁。那里面重症个案数大概是2712位，占比大约接近20%。那在这些重症个案里面，到昨天为止，我们有675个死亡案例的这样的一个统计的分析，我们可以看到男性占比是比较多的，大概6/4左右。那年龄的分布里面可以看到，主要还是60岁以上的占的最多，将近90%都是在60岁以上啊，在这些死亡个案里面。此外，他们的平均年龄是73岁，那可以看到比整体来说是年纪是高了很多。另外就是他们大概90%都是有所谓的潜在疾病这样的一个状况。下一张。好，如果用不同年龄层的个案数，我们刚才说50-60岁是最多的嘛，那在这些个案里面，同一个年龄层的死亡个案所占的这个年龄层的死亡率，可以看到在第一年龄层大概都不太有死亡的问题，那在60岁以下的那个案的死亡率大概 2.0% 或是 1.0% 以下，那可是到60到69岁的时候，他的个案死亡率就升到 6.6%， 那到70到79岁的时候就升高到 15.3%， 那在80岁以上的就是超过1/3，34.6% 都会发生死亡的一些状况。请看下一张。那如果以发病周数来看的话，我们大概从第19周开始，就个案数大量的增加，然后20周一直到上一周的26周，可以看到我们在第20周的时候，个案数确诊个案数是最多的。那在这个19、20周发病的这些个案里面，那死亡率是相对是比较高的，6.7% 跟 6.2%。那这个时候就是主要是因为我们突然大量的个案出现，那再加上这个将近20%的人会变成重症，所以我们需要重症的加护照顾。那在过去1年多的时间，各医院都非常习惯说把这些重症个案是放在所谓的负压加护病房里面照顾。那可是一般医院里面不会有太多的负压加护病房，这在全世界都一样。那所以在这样的习惯之下，突然要大量病患要住进去，所以在整个照护的量能上面确实造成了很大的一些压力。所以大家当时也知道，我们双北的个案有时候还需要转到其他外县市去特别是这些重症个案去帮忙照护。后来当然开了很多的专责加护病房，那此外也是在指挥中心这边也努力包括对于我们过去可能没有照顾这样的个案的一个重症照护团队赶快的给他们多一点的教育训练，那另外也就组成了这样的一个咨询的网络，那每天除了周六周日以外，平常天的晚上也都可以提出个案来互相讨论，互相分享经验，那让我们的整个所有医院的照护团队，那对于这样的一个 COVID-19 的重症病人可以有更了解，更知道怎么样做最好的一些照护。此外我们当然也很多的这个重症个案的一个治疗模式，那也让大家都知道。此外刚才提到的，我们的5月就紧急采购进口这个所谓的多价的单株抗体，那这些待会也会把这样的多价单株抗体治疗的成果会跟大家做一点报告分享。那接着大家可以看到一直到这个26周，我们这个个案死亡率其实是一直在持续下降，现在已经降到零
1% 以下了。那不过这个最近两周当然我们还需要再观察一段时间，因为这个他们在后续会不会有出现状况，我们还需要继续的观察。不过整体来看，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随着周数发病，我们重症死亡率确实，个案死亡率确实是越来越低。下一张。好，对这些个案里面，我们对于前面100个死亡个案，那希望把它多一点的资料细部的跟大家做一个报告分享。那这样的前100个死亡，它的年龄平均跟600多个死亡的个案年龄分布基本上是差不多的，平均年龄也是73岁。那可这些个案里面，我们可以看到有比较完整资料的82个个案里面，可以看到有潜在疾病的，甚至高到95%了。那这些潜在疾病最多的还是高血压、糖尿病，或者高血压加糖尿病。那也有很多有心血管疾病的，那有慢性肾脏疾病的，有中风的病人，有癌症的病人等等的。所以他们基本上除了年纪大以外，确实是有多种的潜伏疾病在身上了。里面大概只有有潜伏疾病的78个里面，可以看到超过70%以上都是有2种、3种以上的潜伏疾病同时在他们这些病人身上。这当然也是造成他们就是比较容易死亡的这些高风险因子。下一张。好，那对不起，前面一张。我们可以看到他发病到死亡日数大概是0到20天，然后有些是发病当天很快就是，或是被我们侦测到的时候，其实不知道他更早的发病什么时候，不过侦测到的时候就已经死亡了。那所以平均天数是蛮短的，只有7天。下一张。不过随着时间，各位可以看到比较前面的周数20周、21周开始有死亡个案的时候，可以看到比较高比例的大概是在1个礼拜里面会发病死亡。那可是随着我们后来的照护越来越好的话，那包括照顾量能的增加，那可以看到这个死亡个案其实都是已经进到医院里面照顾7天以上，或者甚至15天以上的这样的一个个案，那最后还是因为呼吸衰竭而造成死亡。所以这个大部分的死亡原因基本上都还是呼吸衰竭或多重器官的衰竭而造成的死亡。下一张。那这里面在分析个案的时候，发现很多个案其实是放弃急救，我们医学上叫做 DNR。所以在我们的医疗资料个案资料看到有这样的状况，我们用医疗资料来统计，也可以知道在这个死亡周数从20周到26周这当中，可以看到很多时候都是10几个%、20几个%在我们医疗资料里面就有记录，病人或者是家属拒绝急救，拒绝插管，拒绝急救。所以这样的一个高比例，将近20%的拒绝插管、拒绝急救的一个状况，当然也是我们死亡个案多一点的原因之一了。因为这样的一个COVID-19 病人最后往往会有严重的肺炎、呼吸衰竭，那插管以后，那经过好好的处置、好好的治疗，当然是会蛮辛苦的，包括我们的第一线医疗照护人员是非常的辛苦。那可是里面还有相当比例的病人其实是可以救回来的。那可是如果拒绝插管、拒绝急救的话，那这些个案当然就比较没有机会被我们后续的照护把它治疗完毕，把它救治回来。所以这大概也是在我们整个过程当中看到一个也许是我们过去就已经有许多的年轻一辈也了解说长辈这样子插管是蛮辛苦、蛮很辛苦的状态，他们就想说就不要急救好了，那就让这个长者就很遗憾的就这样离开我们。